沒有牽手，卻比牽手還甜。徐凱譚松韻於是瞬間讓人破防。一條魚掉在地上，卻掉進了人心裡。徐凱與譚松韻於是同框事件，全網為何失控？有些畫面明明什麼都沒說，卻偏偏讓人看了很久都捨不得劃走。有些瞬間看似普通，卻在無數人心裡悄悄掀起了漣漪。徐凱和譚松韻的於是事件就是這樣一個瞬間。那天沒有人提前預料到，沒有官宣，沒有通稿，沒有任何鋪墊，只是一段偷拍視頻在深夜悄然流出。畫面裡是一個再普通不過的露天魚市，人聲嘈雜，地面濕滑。而就在這樣的地方，兩個名字毫無預警地出現了：徐凱、譚松韻。不是紅毯上的他們，不是劇照裡的他們，而是穿着最普通的衣服站在魚攤前認真挑選海鮮的他們。那一刻，很多網友的第一反應不是磕 CP， 而是愣住了。他們真的會來這種地方嗎？雙引號。如果只是同框，或許還不足以掀起如此大的風浪。真正讓這件事徹底失控的是接下來發生的一幕。譚松韻提着幾袋剛買好的魚往前走時，腳下一滑，塑料袋脫手，魚順着地面滑出，水聲、驚呼聲、鏡頭同時湧來。那一刻，沒有濾鏡，沒有修飾，只有慌亂、真實，還有一瞬間來不及掩飾的本能反應。徐凱幾乎是下意識地向前一步，伸手彎腰擋在他前方，幫他撿起散落的魚。沒有對視，沒有語言，卻讓無數網友同時心口一緊。視頻很短，卻被反覆拆解、慢放、定格、放大，網友一幀一幀地看。有人發現徐凱其實在他失手前就已經靠近，有人注意到他第一反應不是看鏡頭，而是看他。還有人指出，當周圍人群開始聚攏時，他的位置剛好站在他前側。於是評論區出現了這樣一句話：這不是刻意，這是習慣。雙引號。比任何甜言蜜語都更有殺傷力。如果說釣魚是意外，那他們當天的狀態則徹底擊中了網友的情緒。譚松韻穿着簡單的白 T 和牛仔褲，頭髮隨意扎起，幾乎素顏。徐凱戴着帽子，深色外套，刻意低調，卻依舊醒目。沒有明星光環，只有生活氣。網友忍不住感慨，她像剛下班買菜的鄰家女孩，她像陪她逛市場的男朋友。雙引號。一句話點燃了整個評論區。很快，輿論分成了幾派：課堂的、冷靜的、懷疑的、陰謀論的。但有一個共識卻異常清晰，他們之間的相處看起來很自然，自然到不像刻意，自然到不像演。甚至有人說，我不在乎他們是不是戀愛，我只是被這一幕安慰到了。雙引號。在一個連情緒都要包裝的娛樂時代，這種未經修飾的真實太罕見了。事件持續發酵後，雙方團隊終於發聲，回應卻極其克制，承認會逛市場，卻避而不談為什麼一起，不否認也不承認。網友直接總結為：標準的留白式公關。雙引號。而留白恰恰是最容易讓人多想的地方。那幾條滑落在地的魚很快被撿起，可被掀起的討論卻遲遲沒有落下。有人開始翻出他們過往的合作傳聞，否認；有人重新審視他們的互動、眼神、距離。但更多的人其實只是被一個畫面打動了：兩個頂流在人聲嘈雜的魚市裡，像普通人一樣手忙腳亂，卻彼此靠近。如果只是一次普通的同框，或許並不會引發如此大的輿論風暴。但讓這次魚市事件迅速升溫的關鍵在於時間點。
就在不久之前，徐凱與譚松韻曾在不同場合先後對外明確表示目前沒有戀愛關係，強調彼此只是工作夥伴、朋友。然而，否認聲尚未散去，現實畫面卻悄然出現。於是，網友開始困惑：如果真的只是普通朋友，為什麼偏偏在這個時候被拍到一起買菜？是巧合，還是早已不在意外界怎麼看？雙引號，這種言語與畫面的錯位感，讓討論失去了冷靜的空間。因為畫面裡的一切看起來並不像一段需要刻意解釋的關係。不少網友反覆提到一個問題：為什麼是於是？對徐凱和譚松韻這樣的藝人來說，生活完全可以被安排得更安全、更私密。助理代勞、專人採購、封閉式超市，任何一種選擇都比露天魚市更穩妥。但他們沒有。魚市意味着人多、嘈雜、地面濕滑，隨時可能被認出。一位網友一語道破：選擇魚市本身就不像是害怕被看到的人。雙引號，這不是浪漫的場景，卻是真實的場景。也正因為如此，才顯得格外可信。令人意外的是，整個視頻裡，徐凱和譚松韻沒有任何明顯的親密動作，沒有牽手，沒有摟肩，也沒有刻意的對視。可偏偏他們之間的距離始終保持得極其自然，不靠太近，卻從不疏離；不需要確認，卻始終同步。一條高讚評論這樣寫道：這是長期相處的人才會有的站位。雙引號，不是刻意製造的曖昧，而是無需證明的默契。在所有分析中，被反覆提起最多的是徐凱的反應，不是因為他做了什麼英雄式的舉動，而是因為他幾乎沒有猶豫。譚松韻失手的一瞬間，他向前一步；魚散落在的，他立刻彎腰。人群靠近時，他自然站在前方。整個過程沒有思考的痕跡。網友評價得很直接：這是身體先動了。這種反應不是演出來的。雙引號，在很多人看來，這更像是一種長期形成的保護意識。與之相對的是譚松韻那一瞬間的反應，他沒有管理表情，沒有尋找鏡頭，甚至有些手足無措。那是一種極其生活化的慌亂。有網友感慨，那一刻她不像明星，只像一個不小心摔了東西的普通女孩。雙引號，正是這種不完美讓畫面成立。隨着討論深入，越來越多人意識到，大家嗑的早已不只是戀愛可能性，而是那種極其稀缺的感覺。有人陪你逛菜市場，有人在你出糗的時候下意識站出來。一條被大量轉發的評論寫道：我們不是在嗑他們，我們是在嗑一種生活。雙引號，在精修、劇本、營銷充斥的娛樂圈，這樣的真實反而顯得奢侈。事件發酵後，雙方團隊的回應極其簡短，承認藝人會去市場，卻對為什麼一起只字不提，不否認也不承認。這種留白式回應反而讓公眾更加專注於畫面本身，沒有引導，也沒有轉移視線。於是那段視頻被一遍遍重看，直到現在依然沒有明確答案。可對很多人來說，答案已經不重要了，因為那一刻所展現的是溫柔，是熟悉，是不加修飾的關心。有網友這樣總結：不管他們是什麼關係，那一刻都很美。結尾，如果這是巧合，那它剛好很溫柔。或許這真的只是一場巧合，或許他們真的只是朋友。可那一刻的真實，那種不加修飾的關心，卻無法被否認。在那條濕滑的地面上，掉下去的不只是魚，還有無數人對真實情感的防備。而娛樂圈
也已經很久沒有這樣一個不靠台詞、不靠官宣，卻讓人心動的瞬間了。